喂喂喂，各位街坊邻居兄弟姐妹，晚上好啊！欢迎锁定本期的是是非非脱口秀，我是你们土生土长的马来西亚华人主持人啦。每天就在咱们大马的大街小巷捡是非、唠是非，有时候自己都被这些是非绕得头晕脑胀，但还是忍不住想跟大家吐槽一番。今天咱们不聊早起晚起的烦恼，不聊做工内卷的苦，也不聊减肥减不下的焦虑，就来唠唠最近大马街坊们都在议论的话题：2026年到底有多少中国人会来咱们马来西亚过华人新年哦？说真的啦，自从踏入2026年腊月，我身边就没停过这个话题。要么是 Kopitiam 的老板问我，喂，听说今年很多中国人来大马过年哦，咱们的生意会不会爆好啊？要么是家里的阿公阿嬷念叨，现在的中国人也喜欢来大马过年咯。也是啦，咱们大马年味浓，天气又舒服，比他们那边冰天雪地好多咯。但还是没有家里的年夜饭香啦。还有些朋友更直接，拉着我就问，你是讲脱口秀的，见多识广，快说说看，今年到底有多少中国人来大马过春节？有没有准确数目啊？我每次都只能无奈笑一笑。各位街坊，我要是知道准确数目哦，哪里还会站在这里讲脱口秀哦？早就去马来西亚旅游部做工啦，还能混个稳定编制，不用在这里唠是非咯。说真的，这个问题就跟你今年到底能不能瘦下来，你什么时候能脱单一样，哪里有什么绝对的标准答案哦？全是预测，全是猜测，还有一堆人在旁边添油加醋，把数字说得神乎其神。今天咱们就来扒一扒这事里的是是非非，唠唠到底有多少中国人会来咱们大马过华人新年，也吐槽吐槽那些让人哭笑不得的离谱操作和纠结瞬间。首先哦，咱们得先搞清楚一个事儿，现在是2026年2月1号，距离华人新年也就半个多月的时间，中国的春节假期还没开始呢。你说谁能给出准确的数字哦？那些张口就来，今年有100万中国人来大马，也就几十万啦，没那么火的人，要么是旅游平台的营销号，想骗大家报名旅游团，要么就是闲得没事干瞎猜的。反正我是不信有人能未卜先知，提前知道确切人数啦。不过话说回来哦，预测数据还是有的，而且不止一个版本，各说各的理，吵得不可开交。这就是咱们脱口秀里常说的是非现场嘛。我先给大家唠唠我看到的那些预测，你们也帮我评评理，看看哪个更靠谱。有一些在线旅游平台说，2026年春节期间，咱们马来西亚预计能接待95万人次的中国游客，还说这个数字能排到中国出境游热门目的地的第5位，前面还有泰国、日本、韩国、新加坡，一个个都比咱们大马多，尤其是泰国，预测能有260万，比咱们大马的2倍还多哦。我当时看到这个数据的时候，第一反应就是真的假的？95万哦，不是我不信咱们大马的吸引力啦，而是我实在想不通，为什么这么多中国人愿意跑到咱们马来西亚过春节？后来我琢磨了一下，也大概能明白。首先是中马互免签政策啦，这个政策从2025年7月就生效了，不用办签证，拿着护照就能来，最多能待30天，多方便了。以前还得花时间花钱办签证，现在说走就走，很多中国人图省事，就选择来咱们大马啦。我身边就有这样的中国朋友，以前总说去马来西亚太麻烦，还要办签证，算了算了，现在互免签了，天天在我耳边念叨，过年我来马来西亚找你哦，不用办签证，机票也不算太贵，还能感受一下你们南洋的年味。除了旅游平台，咱们马来西亚这边也有预测哦。马来西亚入境旅游业工会说，春节前7天，中国游客的抵达量会比去年增长很多，还说沙巴那些热门旅游区的酒店现在都已经基本爆满了。吉隆坡双子塔商圈的酒店入住率都达到92%了，剩下的房源还不到15%，想订都订不到。我大马的朋友前几天还跟我吐槽，说他想订一间双子塔旁边的酒店，结果刷了好几天，要么是没房，要么是价格贵的离谱，平时300多块零吉特一晚的房间，春节期间直接涨到1000多，翻了3倍还多，气得他直喊，喂，这哪里是过年，分明是抢钱咯。还有马来西亚旅游部，他们也放话了，说2026年春节单周，中国游客的入境量预计会同比增长118%，这个增长幅度可不小哦，相当于去年来100个人，今年就要来218个人。
他们还说，之所以有这么高的增长，全靠互免签政策的红利，还有直航航线的加密。现在从中国很多城市，比如北京、上海、广州、深圳，还有成都、重庆，都有直飞吉隆坡、槟城、沙巴的航班，不用转机，省了很多时间，也让更多中国人愿意选择来咱们马来西亚。说到这里肯定有人要问了，既然预测有95万，那这个数字到底靠谱吗？会不会有水分啊？说实话啦，我觉得肯定有水分，而且水分还不小。你们想想看，旅游平台为什么要报这么高的数字？还不是为了吸引更多中国人来报名旅游产品，他们巴不得把数字说得越高越好，让大家觉得这么多人都来，肯定很好玩，我也得去，然后他们就能赚更多的钱啦。而咱们马来西亚这边为什么要夸大增长幅度？还不是为了打造旅游年的形象。2026年是咱们马来西亚的旅游年，计划吸引4700万人次的国际游客，其中大中华区的游客要占20%到30%，中国游客作为主力军，他们肯定希望数字能好看一点，给自己长长面子嘛。我给大家举个例子2025年的时候，马来西亚旅游部就说全年要吸引500万中国游客，结果到了年底，实际数据也就430万，差了70万，这水分可不是一点点哦。所以说，今年预测的95万，我估计实际能有70万、80万就已经很不错了。至于能不能到95万，我觉得悬。毕竟现在中国人过年，要么就是在家陪家人，要么就是选择更热门的泰国、日本。咱们马来西亚虽然方便，但吸引力还是比不过那些国家啦。而且还有一个很现实的问题就是很多中国人虽然计划来马来西亚过春节，但最后不一定能来成。我身边就有好几个这样的中国朋友，一开始说的好好的，过年我来马来西亚，去吉隆坡看双子塔，去马六甲逛机场街，去槟城吃美食，结果要么是临时要加班，走不开，要么是家里有急事，只能取消行程，还有的是因为机票酒店价格涨得太离谱，超出了预算，只能放弃。我有个 Kampong 来的闺蜜，本来都已经帮她的中国朋友订好了机票还酒店，结果她朋友公司临时通知春节要加班，气得她朋友哭了半天，最后只能把机票和酒店退了，损失了一大笔违约金。你说这事儿闹的，本来想过来开开心心过个年，结果闹得一肚子气。还有一个更离谱的事儿我昨天刷手机的时候看到的，有个中国人本来计划来马来西亚过春节，提前半个月就出发了，结果到了吉隆坡国际机场，被海关拦下来了。原因就是他没填那个 MDAC 小卡片，你们知道吗？现在中马互免签，但不是说你拿着护照就能直接入境还得提前3天在官网或者 My9S APP 上填那个 MDAC 卡片，填完之后还要下载 PDF 保存好，海关机器只认原件大小，放大缩小都刷不过，现场补填的话，后面几十双眼睛盯着你，社死瞬间拉满那个人就是不知道要填这个卡片，以为免签就是说走就走，结果到了机场被拦下来，最后只能原路返回。你说这得多冤，花了机票钱，还没出机场，就只能回去了。这估计是他这辈子最难忘的一次出国之旅了啦。说到这个 MDAC 卡片我就想吐槽几句。咱们大马搞这个互免签，本来是为了方便游客，结果又搞这么一个卡片，多此一举咯。很多中国人都不知道要填这个，尤其是那些年纪大的人，不会用手机，不会上网，根本不知道怎么操作。就算是年轻人，也有可能会忘记填，结果到了机场被拦下来，多影响心情而且还有很多注意事项，比如护照有效期少于6个月，直接不给登机，返程机票一定要提前买，虽然没人查纸质的，但没订的话，真的会被撵回去。你说这哪里是方便，这分明就是给游客添堵嘛。不过话说回来虽然有这么多麻烦事，但还是有很多中国人愿意来咱们马来西亚过春节，为什么呢？我觉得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咱们马来西亚的年味很浓，而且很有特色，既有中国传统的年味，又融入了马来、印度等多元民族的元素，那种感觉是在中国国内感受不到的。我去年春节的时候就陪着我的中国朋友在大马逛，说实话啦，咱们大马的年味比中国很多地方都浓我当时在吉隆坡，双子塔被点亮了喜庆的中国红，街头巷尾挂满了红灯笼、梅花枝，还有象征富贵吉祥的黄金树，目之所及都是一片红火的景象，比中国国内的商圈还热闹。
晚上的时候，还有1200架无人机在双子塔上空表演，勾勒出中马友谊万岁的字样，还有长城、大熊猫、双子塔等图案，科技感和氛围感拉满。我那个中国朋友当时站在那里，真的被震撼到了，那种在异国他乡看到中国元素的感动，真的很难用语言来形容啦。而且咱们马来西亚的华人对春节的重视程度一点都不比中国国内差哦。除夕夜的时候，咱们也会全家围坐在一起吃团圆饭，餐桌上摆满了象征吉祥的菜肴，比如捞生、年糕、炒蒜菜，其中最有特色的就是捞生。一家人围坐在一起，用筷子把鱼生、蔬菜丝、花生碎等食材高高挑起，边捞边喊捞起捞起，风生水起，寓意着新的一年越来越好。我当时在槟城，还带着中国朋友参加了当地的庙会，有舞龙舞狮、越剧表演，还有剪纸、写春联等传统活动，甚至还有马来皮影戏等其他民族的表演。各族人民聚在一起，共同庆祝春节，那种多元文化交融的氛围真的特别好。我朋友都说，下次还要来大马过春节。马六甲的机场街更是热闹非凡哦，早在春节前1个月就已经换上了盛装。巨型貔貅、贺岁牌楼、大福灯，还有2头4.5米高的马中有翼瑞狮，每只瑞狮都需要50个人一起舞动，气势磅礴。我当时带着朋友去的时候，正好赶上舞狮表演，鞭炮声、锣鼓声此起彼伏，学生们穿着统一的服装，合力舞动瑞狮。虽然汗水湿透了衣襟，但脸上都洋溢着开心的笑容，那种青春的活力，真的特别有感染力。而且还有财神爷在街头派发红包，不仅有华人排队领取，还有很多马来裔、印度裔的民众，大家一起抢红包送祝福，那种热闹的场景真的让人印象深刻。我朋友拍了好多照片，说要发朋友圈炫耀一下。还有咱们马来西亚的商场，春节期间也特别会搞事情哦。2026年马年，双威金字塔广场设置了一匹气势非凡的金马，还有6匹彩马，寓意吉祥。博威年广场更是联名 Pop Mart， 搞了很多马年限定的盲盒和3D 拜年动画，吸引了很多中国人打卡拍照。而且商场里还有很多传统文化活动，比如高装舞狮、24节令鼓、变脸，还有年饼制作、书法等互动工作坊，既能购物又能体验传统文化，难怪很多中国人愿意来这里过年啦。不过话说回来哦，虽然咱们马来西亚的年味很浓，但也有很多让人吐槽的地方，比如人太多。我去年春节的时候，不管是吉隆坡的磁场街，还是马六甲的机场街，到处都是人。拍照的时候，镜头里全是人头，想找一个没人的地方拍张照，比登天还难。而且吃饭的时候，不管是餐厅还是麦麦档，都要排队，有时候排1个多小时才能吃到一碗肉骨茶，气得我差点放弃。我大马的朋友今年计划带中国亲戚去逛，我就跟他说，你做好心理准备哦，到时候肯定人山人海，吃饭排队，拍照排队，就连上厕所都要排队。他还不信，说能有多挤，我就想安安静静过个年。我只能默默祝福他，希望他到时候不要被挤哭啦。还有就是物价哦，春节期间，咱们马来西亚的物价真的涨得离谱，除了酒店和机票，美食、景点门票也都涨价了。平时一碗肉骨茶也就10林吉特，春节期间直接涨到20林吉特，翻了1倍。一瓶矿泉水都要3林吉特，比中国国内贵了好几倍。我去年带着中国朋友去吃，本来想让他多尝尝咱们大马的美食，结果一看价格，吓得我赶紧收敛了。最后只能带他去吃妈妈卡档的炒面，你说这多委屈，跑到咱们大马过年，居然还吃不起当地的美食，我都觉得有点不好意思了。还有一个让人头疼的问题哦，就是安全。我之前看到新闻，中国驻哥打基纳巴卢总领馆提醒去沙巴的游客要注意漏盖入境章的问题，一旦漏盖，出境的时候可能会被罚款，甚至拘留，还有浮潜溺水、交通安全等问题。咱们马来西亚是右舵左行，和中国国内的通行习惯相反，很容易发生交通事故。我身边就有一个中国朋友，去年去沙巴浮潜，因为没有遵守安全指令，差点溺水，吓得他再也不敢去水上活动了。所以说，中国人来咱们马来西亚过春节，开心的同时也要注意安全，不然就得不偿失了啦。聊到这里哦，可能有人要问了，既然有这么多麻烦事，为什么还有这么多中国人愿意来马来西亚过春节？
其实答案很简单，就是大家想换一种方式过年，想逃离中国国内的内卷和催婚。你们有没有发现，现在很多中国年轻人不想在家待着过年，不是不想陪家人，而是在家过年太有压力了。七大姑八大姨围着你问工资多少，有没有对象，什么时候结婚，什么时候生小孩，一堆问题，问得你头都大。与其在家被催婚被内卷，不如跑到咱们大马来，安安静静过个年，放松一下自己。而且咱们马来西亚距离中国很近，飞行时间也就3-4个小时，比去欧洲、美洲近多了，来回也方便。就算是过年期间，也不会耽误太多时间，既能过来放松，又能赶回去陪家人吃年夜饭，何乐而不为？还有就是，咱们马来西亚的气候很好，春节期间，中国国内大部分地区都是冰天雪地，而咱们大马的气温在25到30度左右，温暖宜人。很多中国人想趁着过年来咱们热带地区避寒，晒晒太阳，吹吹海风，享受一下慢生活，咱们马来西亚就成了很多人的首选啦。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哦，就是今年山东春晚把海外分会场设在了马六甲，还搞了一场来马过新年的行进式歌舞，把马六甲的历史地标和中国的春节文化结合起来，既热闹又有意义，也让更多中国人知道了咱们马来西亚的年味。很多中国人看了春晚之后就被马六甲吸引了，纷纷计划来咱们马来西亚过春节。我身边就有很多中国朋友看了山东春晚的分会场之后，就跟我说，原来马来西亚的春节这么热闹，我也要去马六甲感受一下那种氛围。不过话说回来哦，不管今年有多少中国人来咱们马来西亚过华人新年，我觉得都不重要，重要的是大家能在新的一年里过得开心，过得幸福。有的人喜欢在家陪家人，吃年夜饭，看春晚，聊家常，那种温馨的氛围是任何地方都比不了的。有的人喜欢出来旅游，看看不一样的风景，感受不一样的文化，放松自己的心情，那种自由的感觉也是很多人向往的。我觉得哦，过年没有固定的方式，也没有所谓的正确方式。不管你选择在中国国内过年，还是选择来咱们马来西亚过年，不管你选择来大马，还是选择去其他国家，只要你自己开心，只要你能感受到新年的快乐和团圆的温暖，那就足够了。那些纠结于到底有多少中国人来马来西亚过春节的人，其实没必要太纠结。这个数字说白了就是一个预测，一个噱头，不管多还是少，都不会影响我们过年的心情，也不会影响我们对新年的期待。而且我觉得哦，不管有多少中国人来咱们马来西亚过春节，都能体现出中马两国的友谊，体现出中华文化的魅力。现在春节已经不仅仅是中国人的节日，更是全球华人的节日，甚至很多外国人也会一起庆祝春节。就像咱们马来西亚，各族人民聚在一起，舞龙舞狮，吃团圆饭，捞生，共同庆祝新春佳节，那种多元文化交融的场景真的特别美好。我还记得去年春节，在槟城的庙会遇到一个马来裔的老人，他虽然不是华人，但也会说几句中文的新年祝福，还会给我们发红包。他说，春节是一个很美好的节日，能让大家聚在一起，互相祝福，不管是什么民族，不管来自哪里，都能在这个节日里感受到快乐和温暖。听到这句话的时候，我真的很感动。我觉得这就是春节的意义，这就是中华文化的魅力，它能跨越国界，跨越民族，让更多的人感受到团圆和温暖。聊到这里哦，咱们再回到最开始的问题，2026年到底有多少中国人来咱们马来西亚过华人新年？其实我还是那句话，没有准确的数字，只有各种各样的预测，可能是95万，可能是80万，也可能是70万，不管是多少都不重要。重要的是，我们能在这个问题里看到大家对新年的期待，看到大家对不一样生活的向往，看到中马两国的友谊和文化的交融。最后哦，我想跟大家说一句，不管你今年在哪里过年，不管你身边有多少人，都要好好照顾自己，好好享受新年的快乐，忘掉过去一年的烦恼和疲惫，迎接新的一年的到来。愿大家在2026年马到成功，万事如意，阖家幸福。不管是在中国国内过年，还是来咱们马来西亚过年，都能过得开心，过得圆满。